不想来。回去吧，你们俩回去吧。我想来。你想来、啊、他不想来。为嘛呢？一点就是我想成名，我想证明给一个人看到我的能力，可以说是叫准岳母吧。我希望他能看到我在这个舞台给大家表演相声，证明给他我是有实力能保护好他的女儿。文谦是想来的啊，不想来的就是少东啊。为什么不想来啊？很简单，不给钱。哟，你说这干嘛？你说这？因为我们的比赛为了保证公正，所以我们来的选手都是没有费用的啊。啊，我觉得不光是钱的问题，因为最终你还是来了嘛。为什么你又来了呢？这个导演吧，他有点太烦了，有点到我们的剧场三番五次的找我，我有点受不了他，我就决定来了。三顾茅庐，抹不开面子了，有点。对对对，也说明我们这个编导啊，为了省点钱啊，也是够下功夫的、啊。知道你们平时演出量很大啊，一年大概演多少场？每天是2.5场左右吧。那这一年将近900场应该是。嗯。妈呀！哇，有这么多演出啊！收入怎么样？收入你还不知道吗？你以前不就在院子干吗？真哥，你看这鼓掌都听过他相声吗？你看，要是从这一点，我个人认为啊，你的准岳母有所担心是正常的，这是真的啊。但有一样，我相信你不能说让他大富大贵，但是有一点你一定会给予他们，那就是欢乐和笑声。啊，我相信这一点。虽然不想来也来了啊，到后面休息一下，看看一会儿会是一个什么成绩，好不好？好的，好吧，谢谢两位啊，谢谢。